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，英文名 Real Estate Investment Trust， 简称 REIT， 是集体投资计划的一种。一类基金主要集中投资可以产生定期租金收入的房地产项目，例如是商场、写字楼、酒店等等，并且被规定每年必须最少 90% 的除税后净收益作为股息分派给投资者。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主要由香港证监会进行监管，在香港获认可买卖之后必须要在联交所上市。上市之后，投资者可以好像买卖股票一样在证券交易所进行买卖，例如是领展房产基金等等。现在香港上市的房地产投资信托基金超过10只，平均派息率比港股的高，而且由于主要依赖租金收入，收入相对稳定，适合以追求稳定回报为目标的投资者。不过由于它实质上是一种投资产品，所以并不保证提供投资回报，买入之前投资者应该先搜集资料，例如是认识基金拥有什么类型的收租物业，以及是否过于依赖单一物业项目来赚取所有收入等，以衡量投资风险。